我也惹不了啊，是吧？你惹也惹不了啊。我这个礼拜跑了两个地方，今天来咱本溪，礼拜四我刚从温州回来，是吧？我的感觉就特别明显。我去温州，到了当地，咔咔咔的脱呀，是吧？人那儿还短袖呢，是吧？我是长袖衬衫外加西装，人那儿短袖脱，是吧？脱，然后空调，大空调，舒服。到咱这儿来，咔咔咔就穿，穿上我还这样。所以气候原因也造成了你永远不是游牧民族的对手，对吧？咱们南下爽，对吧？越打越暖和，最后我光着膀子跟你练，打仗要什么形象？他们北上就不行了，我就敢在咱们这儿讲，在他这儿咱讲，是吧？北上他就不行了，他所有的衣服都是裤衩和背心，他没有羽绒服的概念。你套十条裤衩它还是冷啊，对不对？你说你北伐啊，我要北伐，我要打到那个什么，我打到黑龙江去，我打黑龙江，我北伐，你套十条裤衩的腿还是光的呢，是吧？这就是这么冷啊，这多新鲜，对吧？他没有这个概念，你古代人他没有今天，是吧？这么发达，说到北方去穿棉衣下雪，他哪有这个概念，是吧？他就把他所有的衣服都带上了，还是冷，是吧？还是冷，所以。中国不是以武力建长，是吧？不是以武力建长，是吧？这个过去有人计算啊，说中国汉朝时候的疆域，是吧？啊，这个唐朝时候的疆域，是吧？这个东南两面到海啊，东北到外兴安岭到库页岛，是吧？这个西边呢到了这个咸海啊，就是某个斯坦啊，说中国这么大。啊，然后算1600万平方公里啊，然后这个爱国青年们就特别高兴啊，中国历史上唐朝多强啊，1600万平方公里。但是教科书没有告诉你的是，这1600万平方公里维持了几年？维持了几年呢？唐高宗总章元年到总章三年，一共就维持了三年，是吧？1600万平方公里，是吧？安史之乱之后，连敦煌都。县了，甘肃你都管不了了，你还管斯坦呢，对吧？你还管斯坦呢，是吧？所以这个，你说这个武力强大的王朝长命吗？没有。相反，我觉得宋朝很文弱，它存在了320年，它科技发达，经济发达，文化昌明。啊，君臣之间亦师亦友，坐而论道，共治天下。300多年不杀士大夫，不增地税。蒙古打他花了半个多世纪的时间，蒙古人灭俄罗斯1年，灭伊拉克半年，是吧？1年就从蒙古高原打到了多瑙河，但是灭南宋将近50年，为什么？南宋人民不屈不挠，看似文弱的书生，明白为何而战的时候，都能迸发出惊人的血性。南宋王朝灭亡的时候，宰相背着皇帝跳海自尽，20多万人倒海殉国，为这个政权殉葬。这个政权如果不得人心，能有这种场面出现吗？3天后浮尸出于海边，整个大海就铺满了，铺满了，是吧？所以这才是悲壮的一幕。中国历史上的民族英雄跟西方相比，最大的区别就是中国的英雄都是悲情英雄，用现在的话讲，不成功所以成人了，是吧？不成功，那什么叫成功呢？18世纪，英国有一个小流氓叫克莱伍啊，克莱伍在英国呢是犯了盗马呀，还是强奸啊，类似于这么一个罪，是吧？判了1年多的刑，刑满之后，这老哥在英国混不下去了，怎么办呢？就来到了印度啊，在英国东印度公司的殖民军里官拜上尉，这真是刑满释放，当了上尉。然后呢，他就率领900个英国兵
这个九百个英国兵里，真正的英国人也就100多个，是吧？然后可能剩下都是当地土著，是吧？招的这土900多个英国兵就征服了孟加拉，啊，咱就先不要评价孟加拉的战斗力了，是吧？反正就把孟加拉50,000大军就打了大败，然后就把孟加拉征服了，然后这帮人就进入了孟加拉的国库，进入了孟加拉的国库，是吧？进入到孟加拉国库的时候，英国人进去一看，哎呦！宝石哎，猫眼哎，金刚石头没见过，拿吧，是吧？但是没人带家伙来啊，没想到这儿不提供塑料袋，他没人带，没人带怎么办呢？先把军装上衣脱，是吧？这个袖子接上这儿，这个袖子接上这儿，不变成包袱了吧？是吧？背上一个，还有好看的怎么办？把裤子也脱了吧，是吧？腰带一抽，腿儿往里倒一系，又背上一个，是吧？俩包袱，克莱姆的司令嘛，当然他用不着这么拿了，是吧？他有人帮他拿，然后他到英国国会发表演讲。美丽的国家臣服在我的脚下，堆满金银财宝的国库在我面前轰然打开。诸位先生们，我仅仅拿了22.5万英镑。当时22.5万英镑是什么概念呢？相当于英国国王年俸的7倍。他相当于英国王室7年的收入，是吧？他原来做这个上尉，一年的工资只有5英镑，几先令又几个便士，是吧？因为那会儿英镑是金币，5英镑几先令几个便士，他拿了22.5万英镑。诸位先生，我感到非常遗憾的是，当初我为啥这么客气？我只拿了这么点钱。这个时候在底下听讲的英国议员是什么反应啊？掌声雷动，向伟大的克莱姆勋爵致敬，是吧？在咱们看，克莱姆这个人臭不要脸到极点了。你本身就是一盗马贼，到人家国家抢劫，舔着脸回来你还说，底下议员掌声雷动。他被英国国王封为贵族，家乡小镇以他的名字命名，还树立起他的铜像。伟大的克莱姆勋爵，他征服了孟加拉。拿了22.5万英镑，外国人崇拜的英雄都是这样，对吧？成功了，他成功了，他由一个盗马贼华丽转身变成了英国的贵族，由一个一文不名的穷小子变成了富甲天下的，收入相当于国王7倍的大富翁，他的庄园里有瀑布，有溪流，可以行船，他成功了。中国的英雄不是这样。没有一个是成功的，屈原自己跳河了，没能挽救国家的灭亡，岳飞被害死了，文天祥被杀了，史可法殉国了，是吧？没有一个是成功的，但是我们保卫住的，我们保住的，是我们这几千年不至于断绝的文明。所以今天我特别想说的一句话是什么呢？成功这个词儿。真的是一个中性词，不要拿它作为衡量一个人的标准，是吧？不要拿它作为衡量一个人的标准，对吧？这个我骗了你2000万，我跑到加拿大去了，你说我成功了吗？我成功了吧？我杀了人逃到缅甸去了，我成功了吗？是吧？我看电影没给钱，我成功了吗？我上火车没买票，我成功了吗？我都成功了，我想干的事儿都干了，我是个好人吗？道理在这儿，是吧？成功绝对不是，不要再拿这个词儿来做这个标准，是吧？我呀，这个人比较古老，我看电视就看一个频道，中央11戏曲频道。啊，每晚读书神交古人，在北京我基本上不出门，是吧？因为北京太堵车，是吧？然后周末去看看戏，是吧？这个我觉得这个些个京剧演员们是中国最伟大的人，因为他们安守清贫，传承国粹，绝对没有摇滚乐挣钱，对吧？绝对没有通俗歌，通俗歌只俗不通，是吧？绝对没有这个东西挣钱，但是
这些八零后、九零后的孩子们坚持在这一线上，是吧？坚持在这一线上，安贫乐道，总要有人去干这些事儿，是吧？所以我看戏都是心情愉悦，为什么呢？讲的都是忠孝节义。我一看电视，我就去找我们的官司，为什么呢？老讲这婆婆跟儿媳妇打架，是吧？然后哥几个争房产上法院告去，是吧？然后什么妯娌之间拿刀互相砍，老是这些事儿，是吧？那这些事儿在中国很普遍吗？狗咬人不是新闻，人咬狗是新闻。那你整天在电视上播人咬狗，那似乎就让大家觉得人真的咬狗，狗不咬人，不就变成这个了吗？对吧？所以我从来不看这个。说法法治行事我从来不看这个，是吧？从来不看这个，不要去关注这些凶案件，是吧？这个社会还很阳光嘛，对吧？很阳光嘛，对吧？所以这个总要有人把这好的东西传承下来，不问成功与否，是吧？你要这么看，他们的人生很失败，同龄人大把大把挣钱，你拍个电影不是很挣钱吗？干嘛要干这个，是吧？干嘛要干这个，真的是不一样，是吧？真的是不一样，是吧？所以我觉得到了这个21世纪了，经济高度发展的时候啊，我们最应该考虑的就是我们从哪儿来，我们是谁，我们将来应该怎么过，那我们将来应该怎么过啊？某种程度上讲，中国文化是具备普世价值的，是吧？现在特别流行一个词儿，就是普世价值，是吧？什么是普世价值呢？西方的东西是普世价值，是吧？这个鸦片战争以来一直学西方，亦步亦趋的学，学到今天，在座的每一位，包括我，全部身穿西装，对吧？但是我不是鼓励你要穿汉装，是吧？因为你穿汉装没法参加体育活动，是吧？你要是自己开车呢，就前面被踩成墩布了；你要是挤公交车呢，后面就被踩成墩布了，是吧？所以，我不是鼓励你穿汉装，但是我们所有人穿的都是西装。我们固有文明的相当多的东西，都已经被我们放弃掉了。所以，当你想用文化来挣钱的时候，钱你也挣不到，对吧？为什么英语能够超过农业，摇滚乐能超过钢铁，你这儿都做不到这点？因为英国人说